11月27号，因为有学员陆续问那个适配柄或适配椅相关的工具问题，那我还是我今天很简单的说一下哈。那也学员非常用心啊，有说我提到东北五金，那它不一定是最便宜的，但是我觉得它那个蒂芬尼绿我很喜欢啊，所以我才讲到。那我单价也查给大家了。当然你不想买东北，你要买别的都可以。OK， 只是给你一个参考了哈。十字起子有就好，家里面你应该都有，不用特别买哈。小刀有就好啊，你要买大支的，东北是卖55啦哈。尖嘴钳家里面有就好，我再次讲家里面不用特别买。我电工钳220啊，至于说什么 K 牌9片或怎样，就你高兴哈。这是我查到东北的价钱。压接钳、卷尺、三用电表，指针型的就行了，不用。如果你不想花太多钱的话，简单来说这样就够了。好，那另外大讲的，你可以做一个参考。像拨线钳的部分，到底需不需要拨线钳？你可以先 hold 着，你先买压接钳就好啊。如果你觉得你用电工钳拨的不是很顺，你想买拨线钳也可以。现在虾皮有不贵啊。我讲过，我这个都是在东北查的。你要别的地方买便宜的，其实都没差。那电动起子的部分，我觉得你可以先不买，你再看看你需不需要。像华哥，我应该没记错，你一开始也没有电动起子啊。你就是你不想那么麻烦的话，那有的人问说，那可不可以最简单的方式？那我会说，如果你只是想试看看的话，你就买一个十字起子加那种5合1多功能钳，我价格都查给你了，差不多花个200块啊。十字起子你家里面就有，你只想先试看看，我不想买那么多东西。简单来说，我会说你就买个十字起子加5合1多功能钳就可以了。那如果还要再细的讲的话，这个大整理的很好。你钱够，当然就买好的没问题啊。你钱不够就没有的话就少买或不要买。其实市场上考试有蛮多会帮你准备，或者是你学校或补习班，他一定会有另外的建议啦。你自己再想看看哦。这个我细节稍微带着大家看一遍哦。工具箱没有的话，有没有拿个水桶也可以，随便的袋子也可以。然后我讲过，我讲话负责东北的帮大家查了，那个蛮漂亮的 Tiffany 绿的180就有了，16寸的。我刚才讲的电工钳或钢丝钳，建议买大一点，因为会比较好省力。至于要不要附压接，你自己想看看。拨线钳，像椅式配第2站1.25的控制线，你这个会快很多哈。压接钳，买小只的就可以，不用买那么大，买小只的就可以了。像我买的是 Marvel 的这个型号，但是很贵 ，Marvel 很贵，这个很贵，不是复仇者联盟了，日本那个品牌哦。好，十字起子，一字起子，十字，简单就好了。绝缘胶布就自己粘就好，不用买。那一字起的话，买小只的，主要是要绞那个插座开关很好用。电冷剥皮刀就看你啦，你不想买就不要买，用美工刀就好了。美工刀代替。卷尺，标示公分的就好，不用买那个太多，公分就可以了。三用电表，指针式的。那钩表我是一个指针一个 Hioki 的，就看你啦，因为这个一个买下来将近1800，有点贵哦。讲过皮带的部分，就看你啊，你不想买皮带就直接一个工具带也可以。
啊，最后有人提到安全帽，一顶才80块、85块，个人卫生问题。还有另外很重要一点是，你进入模拟考，我都建议你都戴安全帽做，就是模拟正式考试，安全帽一定要戴，很不舒服、很闷，但是你一定要习惯戴安全帽，这是我最后的叮咛哦。总结还是那句话，就是说，因为每个地方要求不一样，没有说一定适用。像之前大家问到那个第3站的棘轮扳手到底可不可以用，我要怎么讲？因为我讲过我不是老师，我也没办法给你。就我遇到的可以用，但是有大家提到说他补习班老师说不能用，这我就不太清楚，因为我讲过我不是什么专业老师啦。那今天就针对这个工具的部分，然后最后这一个是有人考完了要拿出来卖，你也可以做一个参考。OK， 就到这边。其实要讲很多啦，要讲很多啊，我只是今天很快的讲一遍。简单来说，最后还是那句话，简单来说，你准备这些就够了。你准备这些就够了。OK， 先到这边，报完毕。